我们来持续关心花莲堰塞湖溢流造成的灾情，现在各地都还在努力的复原重建当中，但没有想到在今天中午竟然传出2度溢流的消息，引发民众恐慌，大家收到消息是赶快逃往高处避难。接下来在4点45分又突然响起了海啸警报，这让现场的居民跟志工在1天之内2度受到惊吓。但对此，花莲县警局表示，经查发现是留守的员警误以为红色警戒要发布警报，才会酿成乌龙，将会进行内部惩处。防空警报响起，现场弥漫紧张气氛，不少居民和志工一同误水，但就怕真的发生灾害，连忙撤离往高处避难。穿着雨鞋，拿着装备拼命往前跑，现场还有人指挥协助民众疏散。一个接一个，大批民众爬上屋檐，聚在屋顶避难，场面相当惊险。吓死了！我想说为什么大家一直尖叫？花莲光复堰塞湖发生灾情后，搜救人员还在搜寻失联者，光复乡也还未复原。没想到28号中午，先是传出2度溢流的消息，后来证实并非溢流，而是水利署尝试引流改道失败，才会有部分水量流入市区。没想到下午4点45分又响起海啸警报，经查是留守在中央应变中心协调所的轮值员警，在会议中误解指挥官指示，洪水达红色警戒，应立即通报。错认为当下应该要立即发布海啸警报，结果他就通报凤梨分局发布海啸警报，1天之内连发生2次乌龙，让民众饱受惊吓。第一次我们还很信以为真的，通通跑上去楼上。第2次又再讲一次，其实让我们真的是很惊慌嘞！要是再传第3次，你认为别人还会再相信吗？就跟放羊的小孩是一模一样的嘛。依规定，县警局要发布海啸警报，得需要领保署通知后才可执行。该名员警未经确认及错误传达，导致民众恐慌。县警局也表示将进行内部惩处。而这几天教师节连假，各地有不少热心民众自发性组成志工团，涌入花莲协助清扫，甚至是发送物资。即使入夜后，还是有不少人继续帮忙发放。车子比较难通行，那人烟也比较稀少，那他们通常都没有领到物资，所以我们今天才开2台3吨半去台糖里面去领取政府的物资，偏乡一些大同村、东富村之类的地方去发送。在志工与居民不间断努力下，就盼能尽早重建家园。记者陈基业、蔡允彤、杨月达、林宇轩、棒旺家花莲报道。